演的那个人，欢迎来到英雄联盟。平衡终于一切。敌军还有30秒到达战场，碾碎他们。有一次，我试着沉默，我妈。笑话！如果在死胡同里碰到了我，你会怎样？开膛破肚。如果你没有战斗的本领，起码也要有赴死的意识。一个洛克萨斯人，一个正义将会得到伸张。我咋回家了呢？然后没了。缺钙眼的意思就是啥呢？即使你杀不了人，你也别送。你微不足道，一无是处。小柯基。小柯基，偷钱飞机，我必备偷钱呢。我的 Q 技能不是顺发的，好痛。还好我带着传送无所谓。别没完没了的，你蓝够用吗？你一直放着。干啥去了？我就想问个问题，为啥他的炮车没死，我的炮车死了？炮呢？啥意思？往我脸上飞呗！是我一记虚空之印。他们有点太不把我当人了。
卡萨丁没溜之前，你就这样欺负呗。八兽玉，平呗。马上出刀。An enemy has been slain。还不回家呀？那这是凭啥不回家呀？这飞机咋回事啊？这不还死吗？我们已经无敌了。蓝 buff 得给我拿一个呢，看来并没有人帮我们拿蓝 buff 啊。飞机又下去了，下下吧。金克斯，咱也不能搁这瞅啥，打一万个信号啊，也是能死，那咋救也救不了。尽力了。压着脸吧。
我们吃塔林，不管别的。大部分人都会打飞机，这对飞机来说很不公平。这波克烈可能来了，参加了。大陆赶他一波，还是中路打飞机吧。二闪，把中路一塔拔了，等着这飞机老干干，干干好几波了。我这卡萨丁法强咋那么低？我都这样了，法强连100都过不去啊！这手美甲窃魂卷还是得要。看那铁男都94，我刚才一个遗失的章节加一个那个啥，的斗智斗勇，不是斗智斗勇的。来了，几个人？先上寒冰。一层美甲窃魂卷了，不是那克烈怎么还带个传送呢？没事，下播再说。法强真低呀。又来，我们先杀飞机，闪开，减速，闪回来，杀一刀 Q， 闪回来，直接入一下，妈的这么猛，我操，他怎么雷军戴瑞了呢？踏上我的地盘会有什么后果？我早就警告过你了。
我的美甲窃魂卷呢？大波螳螂，螳螂有点厉害。哎呦，他怎么写满了？坏菜了呀！这不能等到我十六级了，我一看。我战斗力这么强，那我146法强，你想我战斗力能有多少？法强有点低。给螳螂膨胀起来了，去中路干波团。别着急啊，我们先杀铁男。哎，可以再踩扎一刀1000，踩减速。飞机魔蝎，可以。战力将会得到生长。这不12层美甲窃魂卷了吗？就来就来。给我留着呢。这不谢谢打野，我们19分钟卡萨丁拿第一个蓝，我还谢谢他。想要离开，下路不用我们去。什么意思？干什么呀？要塔下杀我，铁男，我杀你！哈哈，无敌啦！飞机呢？
现在打人家就不一样了啊！克烈咋的呀？你是觉得你是无敌了是吗？你又行了啊？小老弟，400块拿下！你微不足道，一无是处。寒冰儿，那给我出来！我杀人鱼不行，我踩成八扣一。赶紧升6。螳螂想跑，那可跑不掉，抓住你！这螳螂刚拿完蓝就给我，我们赶紧升16级啊！喂。要卖我房子，二环里花园西侧，什么玩意儿呢？没人管，我可拆高地了。16级卡萨丁基地还不爆炸？你微不足道，一无是处。Your team has destroyed a turret.现在我们已经属于是逮谁杀谁，没有任何对手了。16级卡萨丁，上帝将会得到胜仗。为什么血回满？贪欲猎手，这还要什么钉？给钉卖了。这一个扎1000多。如你所愿。等会儿来。来波舞台1v5。马上就到。
放墙，投降。